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是亮仔。最近国乒在新加坡大满贯比赛中获得了成功，最终打败了日本、瑞典的那些非常厉害的对手，拿到五个项目的冠军。而按照此前 WTT 组委会官宣的奖金来看，这一次的总奖金高达200万美元，折合成人民币超过了1000万。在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国乒拿到了五个项目冠军，那么自然就能够瓜分好几百万的奖金，其中一些主力球员一个人呢就拿到了大几十万，是一个非常好的回报。不过目前呢，根据媒体透露的消息，我们了解到，虽然这一次我们国乒的一众主力获得的奖金非常多，但是随着国乒这边的奖金分配比例曝光之后呢，对于我们很多运动员来说，这一次到手的奖金恐怕就没有大家预想的那么多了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接下来我们也来详细分析一下。首先呢，按照这一次最好的成绩，孙颖莎获得的奖金是最多的，她拿到了三冠，成为了三冠王。最终的话，各种奖金加起来差不多是有77万左右。而樊振东呢，稍微少一点，他拿到两个项目的冠军，最终加起来有75万左右。所以呢，这两个王牌主力啊，是我们国乒拿到奖金最多的两个球员，他们的奖金加起来呢，总共是152万左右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对于他们来说，如果每一块奖金都能够到自己手上，那肯定是一笔很好的奖励嘛，也能够让自己生活得更好。但目前呢，从此前我们国乒公布的一个分配惯例来看，这笔奖金并不是单独属于球员所有的，因为背后呢还有强大的教练组团队，还有一些医疗保障团队。那么另外一方面呢，包括乒协甚至是国家体育总局呢，也要分走一部分。在这样的情况下的话，最终其实到这些运动员手上呢，很有可能就不到他们本应该得到的一半了。所以按照这样的一个分配比例来看的话，像孙颖莎本来应该拿到77万，但是分配下来之后呢，不一定能够有35万或者说30万，而樊振东呢也不一定能够得到30万以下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对于这些运动员得到的一个奖励来说呢，可能就会变得比较少了。所以在这样的比例曝光之后呢，有些球迷自然就会提出一些疑论，就是说为什么他们如此努力付出，到头来呢获得的奖金却不多呢？尤其对比娱乐圈那些明星呢，动不动拍个戏的话就赚一个上千万，这些运动员实打实付出为国争光，得到的一个回报确实是有点少了。你像樊振东这一次受了腰伤，还坚持打完了3项比赛，基本上是每一天都在这个腰伤的痛苦当中度过，但到头来得到的奖金好像呢也不是特别多。当然说实话，我觉得球迷呢为这些球员打抱不平非常的正常，但是我们也应该理解说，其实运动员呢去为国争光不仅仅是为了这点奖金，而且是为了祖国的荣誉。另外一方面呢，他们这些运动员在努力付出，其实背后的保障团队包括教练组也是操碎了心，他们也是劳苦功高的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我觉得这个奖金其实分给每一个人呢，分给那些一起努力付出的团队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